接着第三则新闻带您来关注的是一则关于意大利初创公司 InGoalSpace， 他们正以创新的方式利用增材制造技术，让太空变得更加触手可及，同时也更加环保。在当今的工业界，增材制造技术被广泛应用，特别是在那些不断追求技术、工艺和材料创新的部门，航空航天领域无疑是这些部门中的佼佼者，因为研发对其至关重要。为了实现更高性能，优化最终部件和工艺，增材制造技术正变得越来越普遍。InGoalSpace 是一家这一领域的初创公司，他们的使命是通过增材制造技术实现太空活动的可及性和环保性。他们的运营和项目总监 Claudio Piazzui 在以下对话中向我们介绍了这家公司的背景和使命。访问中 ，Piazzui 解释说 ，InGoalSpace 的起源可以追溯到2015年，当时首席执行官 Jonathan Polado 感谢您收看 TCMIC Daily CNC News。本集的 AI 语音由优声学进行合成并赞助播出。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，如果您想要收听完整影片，请搜寻 TCMIC 关注我们的节目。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再见。